现在正在向昌都市的芒康县方向行驶。现在214国道上下着大雨，随时都有可能发生泥石流和塌方，所以说我们要尽快通过这段路。刚塌了这。应该走过214的应该都是弯道。最主要是雨很大。山体下完雨，有可能发生好事。不缺的一路。应该是极品街车，开启飙车模式。
没有钻到云彩里面。这也在掉石头，主要还是下雨的原因。不下的话也没什么容易塌。是不是摇得很厉害感觉？尽快通过这段下雨的路。比如说塌方危险不危险不一定，主要是如果我们堵到这里就麻烦了。到雨崩了。下来一点了，感觉心里边踏实多了。到盐井了。到应该是先录的。等一下看吧，到盐井你如果饿了的话，去尝试一下。心脏的人大部分都选择从成都走318啊，但是我们每次都不是，我们每次走318，不是从滇藏走，就是从出来直接去滇藏，不去成都。你开会儿？不开。为什么不开？太吓人了，我不开。咱这边走，这块雾还小点儿。这边基本上看不见太多雾。我们就是从那个山上开过来。那边开过来的。盘着这个山脚过来。就是这个山上下去，那个山上上去。
现在车很少，真的。我们现在这个向西藏方向行驶了这么长时间呢，一辆进藏的车也没看到。人家走的，对，人家都在出藏，出来的车还不少。就进去。看那个走的多快。比延时税还牛。对，怒江那特别哦，怒江要比这显得多。我们要走怒江，72拐的。